每年1、2月份，各大银行都会广而告之，向客户宣传 RSP Season， 号召大家赶在2月底前向自己的 RSP 供款了。买还是不买，一直是大家争论或者纠结的话题。本期视频，我将先和大家就 RSP 做个简单全面的介绍，下期再和大家探讨关于 RSP 的常见问题，到底该不该买。如果对 RSP 内容非常熟悉的小伙伴，也可以直接跳到下一期视频一起来探讨。首先，什么是 RSP 注册退休储蓄计划呢？ RSP 英文全称是 Registered Retirement Savings Plan， 由加拿大政府在1957年设立，是具有税收优惠的个人储蓄和投资账户。政府实施 RSP 的目的是让纳税的加拿大人早做退休的储蓄和规划。那么谁有资格购买 RSP 呢？在加拿大赚取收入，英文叫 Earned Income， 并且报税的加拿大居民，均可以在71岁那年之前，含71岁向 RSP 供款。Earned Income 呢，包括雇佣收入和自雇收入，不包括投资收入和政府福利。具体大家可以看看屏幕上的列表。为什么要买 RSP 呢？显然买 RSP 是有税务上的好处。把钱存入 RSP 最主要的好处是省税，你的年度收入可以从总收入中扣除，从而减少了当年缴纳的所得税的税款。这个是2020年安省的综合税表，加拿大是累进税制，收入越高，边际税率越高。我在前面关于 tax deduction 和 tax credit 的视频中也提到， RSP 是属于 tax deduction， 所以不同税级效果不一样。举个例子，安省的 C 先生2020年收入是20万，边际税率 48%， 那么他买1万的 RSP 省税是当年的效果是省税4800。那么 C 太太呢，她是2020年年收入3万，边际税率是 20%， 她买1万的 RSP 当年省税是2000。可见 RSP 能降低应税收入，而省税多少取决于个人的税阶，个人税阶越高，省税的幅度就越大。那么买 RSP 除了省税，第二大税务效果就是延税，因为 RSP 内的收益是免税增长的，哪一年取出再计入当年的收入交税，所以呢 RSP 里的钱并不需要等到退休的时候取出，只是等到退休以后，等于是合法延税的时间更长，所以增长的就更多。 RSP 的中心思想就是到退休时取出，那么税率可能会降低，这就等于你至少赚了个税率差。所以呢，从这个角度，在税阶高的年份买入 RSP， 在税阶低的年份取出，这样 RSP 才有意义。那么究竟能省多少税，就看存 RSP 和取 RSP 这2年的边际税率相差是多少。那如果说存取这2年的边际税率相等，那 RSP 的意义就不大，或者甚至在取钱的时候 RSP 的税阶就更高，那岂不是还亏了？好， RSP 还有一个功能呢，就是可以借用自己 RSP 里的钱做 Home Buyers Plan 或者是 Lifelong Learning Plan， 就是可以提取钱来购买自己的第一套房子，或者支付自己或者配偶的学费，前提是要在指定的时间内偿还。那么 RSP 可以在什么地方买呢？通常呢，我们知道有银行，那么其实还有保险公司、信用社、券商等这些金融机构都是可以开设 RSP 账户的。RSP 是什么时间购买呢？只要有额度，在1年中的任何时候都是可以买的。当年和第2年的前60天购买的 RSP 都可以抵减当年的收入。例如，想降低2020年的收入，可以在2020年的任何一天，或者2021年3月1号之前买。购买 RSP 是有额度的， RSP 的额度呢，由上一年 Earned Income 和政府规定的年度上限共同来决定，这2个数字哪个低就按哪个来算，还要再减去雇主的 Pension Adjustment。对于 PA 不太明白的同学呢，可以看本频道第8期关于 RPP 的视频。然后具体的计算公式呢，打在屏幕上，大家可以看一下。如果你的 earned income 乘以 18%，
低于政府规定的购买上限。2020年呢是27,230，那么你的 RSP 的供款额度就是你的 Earned Income 乘以18。如果 Earned Income 乘以18大于27,230，那么就按最高27,230来计算。其实呢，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翻看上一年的 Notice of Assessment，NOA。你2019年的 NOA 呢显示的就是2020年的 RSP 购买的最高额度，就按照最多这个额度来购买就没有问题。RSP 还有一种常见的形式是 Spousal RSP， 给配偶买的 RSP。如果夫妻之间高收入的一方给低收入一方买，叫做 Spousal RSP。购买的时候占用的是高收入方的额度，抵减的是高收入方的收入，而取出来的时候呢，算的是低收入方的收入，由低收入方去报税交税，因此也就有效地降低了夫妻两人的整体交税。我们还是举前面 C 先生和 C 太太例子，如果 C 先生为太太购买1万的 Spousal RSP， 那么当年省税他是省了4800。那么3年以后呢 ，C 太太取出 RSP， 算作其自己的收入，根据他的边际税率 20%， 那交税2000。通过这个计划，他们直接省税就是达到了2800这样一个效果。Spousal RSP 中的配偶如果在3年之内将 RSP 取出，那么取出的金额要追溯回原始购买方，在这里也就是 C 先生。税务上呢，这叫 attribution rule， 由购买者来交税。需要注意的是 Spousal RSP 取出的顺序是按 last in first out 的原则，所以你取款的时间和最近一次存款的时间要相隔3年以上，才不会引起 attribution。 下面我们简单说说 RSP 的取钱。满了71岁以后就不能继续再买 RSP 了，以前没有用完的空间呢也不能再用。到期后呢 RSP 总共有3种处理方案。第一呢，就是一次性将 RSP 取出来，但是呢取款金额需要缴纳预扣税，同时呢所有的取款要算作当年的收入交税。那么第二种方案呢，就是将 RSP 转为 RIF。RIF 就是注册退休收入基金。RIF 呢可以提供稳定的收入来源，它每年有取款的最低要求，而且这个取款呢也是要纳入当年收入的。第三呢，就是购买年金。转为年金呢，可以为您提供终身的或者是指定期限的收入保障。前面说的是 RSP 到期的几种处理方式，那么 RSP 呢，如果没有到期，也是可以在任何时间提取的，只是我们取款的时候要注意，第一呢，取的时候它会要先交一个预扣税，具体金额呢是根据所居住的省份而定。然后取的 RSP 呢，当然也要算作取款当年的收入，要进行纳税。那么还要注意的是，如果你取出了 RSP， 那么就会失去 RSP 的延税复利的收入，因为 RSP 的供款呢会随着时间的推移取得复利增长，但是现在提前取出来呢，对以后的储蓄会产生影响。同时呢，取出 RSP 以后，就等于永久的失去了这个供款额度。它不像 TFSA， 你取出来以后还能够在来年再放进去， RSP 中取款以后将不再恢复这个取款额度。好的，下面最后要提醒大家的就是要算好自己的 RSP 空间，千万不要买超了。CIA 允许买超的最高上限为2000，这就是说一辈子最多你就能买超2000，超过2000以后呢，就会有罚款，每个月1%。每年呢都有不同的原因买超的，例如在银行设置了自动扣款定投，结果投多了，或者是把老板年底发的 bonus 直接放到了 Group RSP， 或者没有考虑到自己的公司 RPP， 所以呢没有减去 PA。 如果不确定的话，可以看一下自己的 NOA， 还要跟自己的会计或者是 Financial Advisor 商量一下。那么本期就到这里吧，我们下期再接着讨论 RSP， 下期聊。